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到二拳敌棋频道。大家好久不见。那再次见面的时候，我们就是要来吃九妹的饭团。就是我下班看到65折，终于被我等到了，我非常的开心呐、所以今天就是要来吃这2个65折的珍贵饭团。废话不多说，赶快来开吃。好，首先第一个我就要吃那个平价版嘛，标榜2个少于50元。那打65折呢，才10几块。OK， 那今天就配个那个零卡雪碧。各位，我吃到鸡肉，好幸运啊！我觉得这个饭团呢，虽然没有料，可是我觉得它的口味上还算不错就没有想象中的糟，但是味道就是吃一次就好，也不会想要再买第2次。就因为我原本想的很难吃，所以我觉得有过怪，但我也不会再买了。接下来吃这个奢华海鲜冻饭团，这个我非常期待，因为我觉得吃这个如果大概可以看出，就是九妹她的对于食物上面的品味。那如果她口味跟我差不多，那她以后拍可能她觉得好吃的东西就是有参考性。可是如果这个不好吃的话，那她以后讲什么好吃，我也不会想要去吃。那个龟软。
我觉得这个饭团啊，它比我想的还要用心。可是我不知道是那个美乃滋还是明太子什么酱的感觉，那个味道我觉得跟我想象的有点出入。我觉得它的味道我不是很喜欢，但是我觉得它的用料已经算是蛮用心的。它其实很用心诶，它的口味跟口感是很有层次的。可是它的味道我不喜欢，但我觉得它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差，而且它原本一个59的确是有一点小贵，可是打6折之后36，我觉得可以买。那我就觉得没有很，就不会想要一直吃，不会回购的东西。就我老师说，他有没有标榜那个用什么？好像日本很好的盐巴，就是那个感受度很小，有点不需要，就用台湾的盐巴就好了。